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。现代的人还找得到去南山的路吗？来的时候我也这样问司机的，司机说去深圳北家前。嘿。有时候我也想像陶渊明一样回南山种地。您说他是真的享受归隐呢，还是在逃避呢？其实你不是想问陶渊明，而是在问你自己。焦虑，就是怕自己做得不够好吧。但人的本能，就是会把自己和他人做区分，总是通过对比，来找到自己的位置。所以我们总是容易被眼前的东西困住，但有的事情离得太近，反而看不清楚。就像雪化了之后不是水，而是春天。今天当我们说起陶公，我们羡慕他为自己垒出了一座南山。那是一座平静的南山，平静地面对自己的高峰，但也诚实地面对低谷。羡慕这座坦诚的山，比起他人的评价，更在乎自己的内心。当然，也是一座不管风雨的南山，从此不再执念对错，也不再去追问因果。他决定留下一片松林，一片竹影，或者一颗云山，一座远山。看过时代更迭，也许陶公早就明白，世事再无常，也敌不过一颗平常心。也许陶公当时没想那么多，他只关心今天晚上壶里还有没有酒。在心里垒一座南山，也为自己安放一座现南山。还有这一句，山气日夕佳，飞鸟相与还。您看，陶渊明眼中的飞鸟，永远都在归家。